老中医的绝活方，3味药挖出你体内的老痰顽痰，专克打呼噜。有不少朋友觉得呼噜声响就是睡得香，但是呢，张医生要告诉大家，这是病，得及时调理。今天张医生就告诉大家，为什么教大家去调理打鼾的问题。为什么我们平时睡觉会打呼噜呢？这是因为气道不通畅，呼吸时出现了阻碍，所以震动发生。其实呢，就是说肺里面有痰湿了。我们看啊，中医里面肺主气，肺呢调节着呼吸，通过肺气清理我们的呼吸道。那痰湿呢在肺里堆积，肺功能失职，呼吸受限，睡觉时就会打呼噜，严重了还会出现呼吸暂停的情况。白日里呢还可能会经常吐痰，容易喘气。所以呢，我们想要调理打呼噜的问题，就要把肺里的痰湿给清除掉。但是肺只是一个储痰的工具，我们还要把生痰的源头脾给调理好，这样才能防止痰湿再积聚在肺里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3味药搭配，能够清肺理脾除痰湿。那就是用白术、神曲和葶苈子泡水喝，帮大家调理打呼噜、吐痰的问题。首先呢，白术和神曲健脾。白术它呢性温，健脾燥湿，可以在健脾益气的同时呢除水湿，防止水液堆积生湿化痰。神曲这味药呢健脾和胃，有消食消积的功效，并且还能通顺气道，避免震动发生。最后呢就是葶苈子，泻肺平喘。葶苈子是治疗痰湿阻肺的药，它呢能够化痰止咳，宣通肺气，并且它还入膀胱经，可以把痰湿向下带入膀胱，排出体外。这样3味药配合起来，痰湿除，气道通，我们打呼噜的问题呢也就能改善了。另外大家还要注意，生活中痰湿也容易引起其他疾病，所以具体用药要根据自身情况，如果不清楚，建议寻求正规医生的帮助。